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天我们来修一张 MD 的 A320的主板。这张主板是上家修过的，上家初步判断为桥坏。我仔细观察了一下，这个主板就刷过 BIOS， 其他地方没有动过。客户发到我这边，看一下能不能再抢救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 BIOS 芯片明显的有被焊过的痕迹，说明上家已经刷过 BIOS 了。下面我们上链来看一下是什么样的问题。上链之后，大家可以看到 debug 单卡在 CPU 这个位置，说明 CPU 没有工作。同时，我在这个主板上面也插上了蜂鸣器，并没有听到它的报警声，也证明了 CPU 没有工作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样的条件没有满足，导致 CPU 不工作的。首先，我们来测一下 CPU 的供电 ，0.9 伏正常了。我们再来测一下时钟。0.4 伏，也是0.4伏，基本上是正常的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复位，没有，那说明这张主板是因为没有复位，然后引起的 CPU 不工作。但是这是 MD 平台的主板 ，MD 时钟电路输出有电压，不一定有波形，一定要用示波器测量才会准确。下面我们用示波器来看一下有没有时钟输出。示波器我已经调试好了，上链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确实没有时钟输出。再看另外一个引脚，也是没有时钟输出的，那说明这张主板是因为没有时钟引起的没有复位。我们用万用表测到的时钟是一个假时钟。再来打开教材。这一个要想开启时钟电路，必须先要有 Power OK 这个信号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信号是否正常。Power Good 在外围叫 Air Power Good， 也就是所有的电源好信号，它是由 U40 的第4角输出来的。我们在点位图当中先找到 U40， 在这个地方可以测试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里的 Power OK 很明显是没有输出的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第1角和第2角有没有输入。3.3 正常，第2角 3.3 正常，第5角 3.3 伏的供电正常。很明显是这个门电路损坏导致没有 Power OK 输出。我们先换一个门电路，门电路我已经换好了。下面我们上链看一下有没有波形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里有100兆的时钟输出，同时也听到了蜂鸣器的报警声。下面我们把它拼起来，看一下能不能点亮。我已经把它拼起来了啊！开机，屏幕成功点亮啊！这个故障说明在 MD 的主板上面有电压，不一定有时钟，我们要用示波器进一步确认，好吧？今天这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。